帝凭谁千古常在？星斗维尔万世长存，岂有孔圣周游列国？推道迅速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。16自觉守乎一城，孟子性善四端之发，心别义立一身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一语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历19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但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权终。忠臣义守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